好，决赛已经开始了啊、嗯！这是第一回合的比赛，这是万众瞩目啊！是，对，啊、终于打到决赛了、啊，对，两个人太不容易了。对，我们也期待着武林风历史上第六位世界功夫之王的诞生啊！这是体能和技术的双重考验、嗯。这场比赛的看点，我觉得一个呢，就是这个王鹏飞啊，嗯，第一场比赛我们说他打得太理性了，和那个小魏小胖啊，但是第二场比赛赢了这个谁呀、啊？这个铁英华以后，让大家眼前一亮，对，能不能一黑到底？是啊。那么对手呢？刘晓明刚才介绍，曾经在一个五回合的比赛里边，王鹏飞对、输给了王鹏飞，65公斤级世界金腰带的卫冕战当中，卫冕战啊、哦，对，所以这也是两个人的二分战了。对，这场比赛刘晓明的这个复仇战是万众瞩目，万众瞩目。刚刚主持人官方也讲了哈，历史惊人的相似，两个人今天再次交手，两年之后的又一次交手，对，来共同来争夺 WIF 67公斤级世界功夫之王。是通过两年前的比赛，两个人在这两年都相互有不同程度的进步啊。嗯、对对，终于这个决赛相遇了，看一看谁能够获得今天晚上的这个功夫之王的称号。是，嗯。这也是武林风全球功夫盛典这一届的最后的一场比赛了哈、嗯。这个一般的决战啊、嗯，就像在一些其他比赛也是这样，有时候打的并不是那么特别特别的精彩。您说特别对、哎，但是他打得非常谨慎，是啊，绝不能出现一点点的纰漏。对，是。其实尤其竞技运动的比拼，其实就比拼谁就是错误少，错误少，错误少，就失误少。对，对嗯。刀，真惨！哎，这是今天第几次？第三次被扫地了。啊，有最多5分钟的休息调整的时间。那在刘晓明休息调整的过程当中呢，我也想问孙老师一个问题哈、嗯嗯。您是第一次参与到我们武林风这个比赛的解说，对，然后看到我们今天这个盛典的盛况，此刻您有什么样的想跟大家分享？真的很激动啊，因为我毕竟也10来年没有再转播这个现场的直播了，比赛本身吸引人，整个我们的这个组织环节呀，我们这个在这么一个情况下举办这个比赛，也让观众非常的这个感觉到是一种享受吧，是一个饕餮的盛宴，对，真的很值得期待。我觉得这个项目17年来发展到今天，它不仅成为了这个河南卫视一个名牌，也成为国际一些这个拳击组织、搏击组织认可的一个名牌，走向世界这么多国家啊，被认可，我觉得非常不容易。而且我们涌现了一大批啊，这个搏击的优秀选手，是让世界认识了我们。是。未来的几年，我觉得真的非常值得期待。嗯，尤其今年这个特殊的年份哈、我们这一届的全球功夫盛典也是值得大家永远记住的。对，全部是中国勇士，也可以说是各个级别我们的顶尖高手啊，向全世界的一次集中的一个展示。是、如果说原来是三巨头，让我们说的一龙啊、王洪祥啊、方便啊，那么现在一大批是吧？而且铁英华这样那么优秀的选手，今天当然这个比赛当中有胜负，对，胜败兵家常事，对，但说明我们一大批后备人才、年轻选手已经脱颖而出了，那整体实力在提升，在提升。嗯，我相信假以时日一定会受到越来越多人的关注。对，是。好，看一下第一回合的回放。对。两个人打得比较谨慎啊，嗯，也可能真正的决战会在第二局第。OK， 全校 ，Ready， Fight， Round Two， 第二回合了。哇、这个飞起来了 ！Fight， 但王鹏翔躲掉对方的这个扫踢啊。是。那刚才这一下，从裁判的规则来说，得势不得分，得势不得分，啊、对，接腿摔他是不得分的，是对。就以前我们说中国的运动员就是不能打八人赛啊，这个体能
会跟不上，跟不上，嗯，对，体能会出现劣势。那现在看来，你看中国的运动员，其实，在五零分啊，对于中国搏击的这个贡献和对于这个职业运动员的这样的一个培养上面啊，对，让他们整体的这个体能、整体的实力都有提升，提高了，提高了，对。我们真的回顾第一届的全球功夫盛典，我们开始这个世界功夫之王争夺的时候，那个八人战，然后一届届到现在，的确是我们进步很大。首先就你说的那个体能的问题，是，哎，我们解决掉了，解决掉了，是。因为有高水平的比赛，所以对于运动员来说，它是一种对。对。哦，又是一个。这个就是在气势上会打压一下对手。是。我高嫂没发上力。但是我们两个人又换拳了。我们的判罚呢，也不会因为这个去扣王鹏飞的。对，不会左右比赛。对，结果这两拳击中了这个刘晓明。哎呦！1 corner 2 corner 2给了对手一个读秒。3, 按照规则的话， 4, 一回合出现三次读秒，判对方运动员获胜。7，应该没问题。8，OK。哦，这就说明，哎，刚说得势，刚说得势不得分呢，结果有优势了。王鹏飞这个乘势而入，是，对王鹏飞，我觉得还是心理上有优势的，心理上有优势，所以在他打这个65公斤级世界金腰带卫冕战的时候，刘晓明是挑战者嘛，是，然后两个人打了5个回合，那场比赛记忆犹新，特别的精彩，对。今天给人感觉啊，王鹏飞在针对不同的对手方面采取的策略都不同，是，战术打法也不同，是，所以他我觉得真是在这个搏击这个项目，哎呦，智商还是非常高的。第二次读秒，那么现在刘一晃悠能不能站住？举手，看向裁判，眼神要坚定。哎 ，OK， 好，继续比赛，王鹏飞能不能抓住机会？对，一回合出现三次读秒的话，哦，世界功夫之王挑到了。这个时候就比较紧张了，比较紧张了，因为刘晓明已经拿到两个读秒了。对，高扫，两人换拳，这刘晓明在换拳的过程当中又被击中了，又晃悠了。哎呦，能不能坚持住？哦，又被投了，不行了，比赛结束了。
他有点失去信心了。对，那么在这个八人仗当中，在这个世界功夫之王争夺的过程当中，刚刚孙老师总结的特别好，是证明了自己，证明了自己了。2021全球功夫盛典，世界功夫之王就要产生结果。两个人从2019年的11月份到现在再次碰面，将近2年的时间，两个人究竟在做着怎样的准备？我一直在想，今天在擂台之上，我们看到了答案。他们不仅仅给我们现场和电视机前的广大观众，同时也给对方一个完美的交代。我们现在共同来关注世界功夫之王，他是谁？我来公布比赛结果。比赛进行到第二局2分58秒，蓝方 TKO 对手，比赛结果蓝。